海哥，重点在哪里？流汗，哎，流汗，湿湿的，汗渗出来了，流汗的厉害，还有无辜的眼神。对，这个照片，台哥给几分呢、啊？还是要看到本人的，光是但是看到这个照片已经有87分了。哇，这个其实看照片，87了啊，八七，他们人就可能78了，差这么多。欢迎他好不好？好，来欢迎来，哎。我可是真的是有认真在运动的哦。哎，好了，进好了进去。我知道。好了，可以走了。请问一下，这一次的拍摄这张照片，您拍下来的心得是什么？哦，我觉得非常的困难，因为你们不要看这张照片哦，这张可是啊，不要看这张照片是吧？好。我觉得我最辛苦的点就是在哪里？我觉得性感照不是你们看的简单的摆 pose 而已，它是融合着，就是你整个肌肉身体曲线要非常的紧，然后 arch， 然后但是你的眼神要非常的放松性感啊，有跟你的身体是完全极大的反差，你反差了，反差，反差，你从出来讲到现在。鹏哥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哎，好，下班下班下班的。好，那我问你，还有，你不觉得很性感吗？就是腰的地方。对对对。是不是？就是其实啊，曲真的非常的。为什么看本人的？本人没有吗？哎，有好不好？哎，为什么到多远呢？他这样弄，鹏哥就。鹏哥很怕吗？罩不住了，怎么很怕？请问一下，这套衣服是你自己本人的吗？对啊，我自己本身的，就是全身上下都是我自己搭的。所以你除了哑铃不是我的以外，好，不是，请问一下，就是说你会去健身房？会啊。你会穿这样吗？会。你会穿这样？如果很热的话，很热，其实一开始我都会很快乐。像我一般都会套 T 恤，一帮。可是如果已经热裙，对我就会脱掉。OK。但是我最近热衷拳击，是这样，直拳。哎呦。哎，你刚有点私人情绪哈，你刚有点太活泼了。是，台哥现在几分？我刚要跟你们说，现在是吧？一直掉的。现在这个分数不好打。不是，就是自己是有点玄妙了，就是他出来以后让我们就是有点 shocking， 你知道？台哥要那个，先深蹲给他。哎，不用了，你刚刚不是那个是半蹲。深哦。我问你哦，就是拍这张照片的时候，当天你觉得困难度最高，除了这个之外，是你的小腹为什么？因为其实我那一天本来想说一整天不要吃东西，让小腹比较平坦。OK 啊。可是我是最后一个拍，所以一整天饿到下来，我就受不了，我就狂吃。哦。我就怒吃。对，然后所以我小腹真的缩得非常的辛苦。所以你还是吃完才拍的。对。我吃完拍成这样不错了，厉害。真的哈。哎，两位，这一张照片最吸引的部分是哪里？这一张其实最吸引的部分呢，是肩膀。哎呦。哦，锁骨吗？锁骨倒还好，是肩膀的那。锁骨可以装水哎。为什么肩膀？因为他肩膀呢对着他的这个眼神有没有？你往上这样看上去，他非常的有神。对。但是他出来以后呢，你就惊叹摄影师的神奇。摄影师真的是把这张照片，没有，拍得非常。我跟你讲，摄影师他非常的会引导我，他就说你就想象你在。健身，然后看到就是心仪的帅哥来了，你要吊他，然后摄影师边拍说快吊我，然后就是你吊瞎吧，你吊他，把他想象成彭于晏一样。OK， 那，所以这是有情境的。在你以往的作品来讲，这一张你给个人你觉得排名到第几？如果以十名的话，我会给他第四名。啊，还有好的、啊？什么、啊？台哥，你要看吗？我私下送给你。啊，你应该是不用的。你先休息一下，没关系的。不对的啊！你看完以后不对的，不是因为很少有主持人劝那个来宾休息。一般我们访问的时候都会问说，您对自己身材哪一个方面最有自信？对，我们今天反过来。好，你们反而对自己哪里最没有自信？全部太好了。没有，变成我的发言了。您对哪里没有自信？大腿好了。为什么呢？
我觉得大腿很难练哎，嗯，就是要紧实度，但是又不能粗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就是有时候你练久了又会变。你不要讲，哎，我跟你讲，哎，我要做深蹲的姿势，就是来瘦大腿。可是常常这样的练过头，又会变成密大腿。你站起来，我们看看你大腿有很粗吗？有啊，不会啦，其实还好，对，真的。你站那里就好，对啊，我叫你站起来，丑怪干什么？我想要他再瘦一点，然后更 fit 一点，哦，就是不要有腿内侧。你真的要练得漂亮，一定要请专业老师了，请教练了，对，好不好？毕竟人家不会练坏掉。你不是说你的副乳比？哦，对啦，我的副乳，因为我的副乳真的快要比胸部还大，我每次都要塞副乳。副乳比胸部还大，太夸张了，那很难，那是瘤吧？可是从小内衣没穿好就会这样啦。米恩奇是吧？对啊，他站的时间会不会太长了？